中国传统文化里头，古圣先贤给我们一个很好的警惕，那就是好为人师，这是大毛病。处处以老师身份出现，这姿态很高啊。有没有能力做别人老师呢？先要想一想，我起心动念，能不能跟大众做榜样？社会大众都起我这个念头，这社会怎么样？得先问问自己啊。第一个是德行啊，第二个慈悲。我对待一切人有没有做到平等的关怀、平等的爱护？如果喜欢这个讨厌那个，这个不可以为人师，心不平等啊，不平等的心。领导一个团体，这个团体不会成就。成功的事业要有成功的领导人，这个领导人有智慧、有学问、有德行，宽宏大量。他会把这个团体带好。真正有德行的人，上贤，崇尚贤能，有贤能的人，要帮助他，要提拔他。看到他智慧、能力、爱心超过自己，我就得要让位。这是大德那么现在这个很少，拼命去争争到后面会全盘崩溃。社会要人都懂得让贤，这个社会是进步的，是往上提升的。个个都争，霸着位置不给别人的时候，这个是往下降的，一代不如一代。眼前看不到，因果不饶人遇到贤人，我让，是我提拔他，我为一切众生着想，不是为我自己。他做得比我好，他做我享福，享他的福自己也得好处这个道理要懂。找不到适当的人，自己这个担子要担起来，这是不得已。担起这个担子，古人决定，他从接受这个任务这一天起，他就开始培养接班人。这是中国人的美德。